这个孩子之前是干咳，咳得比较频繁，今天妈妈反馈一天比一天好，今天早上起来已经没有咳嗽了。舌苔是比之前好些了，还是有点寒气，恢复了多少？今天早上起来暂时还没有咳的。好的。从这个小孩子舌苔来判断，中根部比较偏淡紫，然后舌尖比较偏红，是体内有寒湿所导致的。一吹到风，一受凉，就会引起反复咳嗽。这种孩子属于过敏性体质。我今天早上起来还没咳呢，还是有点流鼻涕。咳得比较深还是比较浅的？现在没有前几天那个声音了，比之前好就些。是感觉干咳有点。好，对于这种体质的小朋友，一定要从脾胃上面去入手，把体内的痰湿给排出来。不要以为小孩子不咳嗽了就万事大吉，其实病根还存在于体内，一定要把体质调理好，抵抗力增强，这样子咳嗽才能断根。